小伙伴们，你们有没有好奇过乌龟睡觉会不会打呼噜呢？别笑，这可是个严肃的问题。今天咱们就来一起揭开这个神秘面纱，看看乌龟打呼噜背后的真相究竟是什么。说到乌龟打呼噜，可能很多人会觉得这是个笑话，毕竟乌龟这种慢吞吞的生物，怎么可能像人一样打呼噜呢？然而事实并非如此，乌龟打呼噜的现象其实并不罕见。那么乌龟打呼噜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其实这和乌龟的生理结构以及生活习惯有着密切的关系。乌龟的呼吸系统相对简单，它们通过喉咙和口腔进行呼吸。在睡眠过程中，如果乌龟的喉咙或鼻腔受到压迫或阻塞，就可能导致呼吸不畅，从而产生类似打呼噜的声音。而且乌龟打呼噜还可能与其睡姿有关。乌龟在睡觉时通常会选择一个相对舒适的姿势，但如果姿势不当，也可能导致呼吸不畅，进而引发打呼噜的现象。了解了乌龟打呼噜的原因，我们再来看看这对乌龟的健康是否有影响。一般来说，偶尔的打呼噜并不会对乌龟的健康造成太大影响，但如果乌龟经常打呼噜，或者打呼噜的声音特别大，那就需要引起我们的注意了。经常打呼噜可能意味着乌龟的呼吸系统存在问题，比如喉咙或鼻腔的炎症、感染等。这些问题如果不及时治疗，可能会对乌龟的健康造成严重影响。打呼噜也可能影响乌龟的睡眠质量。我们知道，良好的睡眠对于生物体的健康至关重要。如果乌龟因为打呼噜而睡眠质量下降，可能会导致其精神状态不佳、食欲不振等问题。当我们发现乌龟打呼噜时，应该及时观察其健康状况，并采取相应的措施，比如调整乌龟的睡姿、改善其生活环境等。如果问题较为严重，建议及时带乌龟去宠物医院进行检查和治疗。我们再来看看如何预防乌龟打呼噜。其实，预防乌龟打呼噜并不难，关键在于我们平时对乌龟的照顾和观察。我们要确保乌龟的生活环境舒适且卫生。乌龟的生活环境应该保持干燥、通风，避免潮湿和闷热。同时，我们还要定期清理乌龟的生活环境，避免细菌滋生。我们要注意乌龟的饮食健康。乌龟的饮食应该均衡、营养全面，避免喂食过多或过少。此外，我们还要定期给乌龟补充维生素和矿物质等营养物质，以提高其免疫力。我们还要关注乌龟的日常行为。如果发现乌龟经常打呼噜，或者出现其他异常行为，应该及时观察并采取相应的措施，比如调整乌龟的睡姿、改善其生活环境等。乌龟打呼噜并不是一件好笑的事情，而是需要我们关注和重视的问题。我们要学会用科学的方法去照顾乌龟，让它们能够健康快乐地成长。